你绝对想象不到，当网红与实力歌手同唱一首歌，差距竟然这么大。我想要天上的月亮和地上的霜，想要雪白的姑娘和漆黑的窗。戴君言这首《我想要》虽说爆红全网，但轻浮的歌词都是受到不小的争议。杨宗纬全新改编版本，不仅格局立马大开，一开口故事感十足的沧桑感瞬间引人共鸣。我想要天上的月亮地上的霜，想要透光的书法和少年的光，我想要青春的绿色和树叶的黄，不到我将要去的地方。我想要现实的真相和爱的幻想，挫折精神的放量不积累的伤。我想要彩色的欲望和夜里的光，捕捉我前掌的欲望。当中我不该用钱，如今不会最有此见，命运的注定，何必做对勇气上前。莫叫姐姐翻唱的不该用情，因一口塑料粤语备受吐槽，而天王刘德华就曾在直播现场即兴演唱，正宗粤语一出，堪称大型在线教育现场啊。今不会再有痴情，命运的注定，何必错对要去算清。也许当初他可用情，如今相恋没有事情，可惜只有我守住这份情，偏偏只有守住这份情。要不你还是把我删了吧，不要紧呀，问命令我发出这句话，天黑之前再讲一句晚安吧，就这样吧。李佳豪的这首删了吧一直被网友戏称土味神曲，歌词拼凑毫无营养，而郁可唯的翻唱却惊艳了全网，别样演绎故事感十足，格调立马提升好几度，开口便唱哭全场观众。要不你还是把我删了吧，我要紧牙关命令我发出这句话，天黑之前再讲一句晚安吧，就这样。3400万粉丝的网红一姐唐艺，不仅能歌善舞，人气一骑绝尘，据说开个直播都能吸引超70万人在线围观，而她在节目中翻唱的《光的方向》效果却令全场尴尬，反观张碧晨一开口就令人惊艳。寻着光照的方向，把你遗忘，回忆这就成我倔强的梦。向往，踏着生命之河，不